每天一问，今天修什么？今天我们来讲一下电动车充电器的相关知识。最近有很多朋友啊，在后台私信问潘子啊，电动车充电器应该怎么选？电动车充电器啊，购买的时候需要注意什么？还有一些问题呢，说电动车充电器有异响了，是不是正常的？来，我们先看一下电动车充电器的异响声啊。据他的描述啊，我觉得这个异响声呢，可能就是电动车充电器里面这个风扇的声音啊。现在呢，我们把我们的充电器给接上啊，接上咱们的电动车上面。你看现在声音是很正常的，是吧？我们现在把它接上啊。现在呢，我们再把麦克风给你们看一下，你们听一下，特别是这边，是不是有很大的一个风扇的声音啊？那么这就是我们风扇在转动的一个异响声啊。这个声音一般是很小的啊，但是如果你的充电器在使用了一段时间之后，比如使用了2年、3年啊，乃至更久，或者是里面的风扇出现问题之后，确实会有一个比较大的异响声啊。那么碰到这个异响声呢，大家不用去慌张啊，有2个办法可以解决。第一个呢，就把它拆开，上一点润滑油啊。如果在质保期，就退给咱们的相应的店铺啊，或者是车行师傅那边，让他帮你去处理一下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充电器，我觉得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能就是一定要有过充保护，也就是自动断电。当电动车电池的电量充满了之后，你的电动车充电器呢，应该是需要一个自动断电的。如果不断电的话，那么会出现一个什么情况？不断电的话，那么你这个电池啊就一直在充电，那么时间充了久之后，你这个电池就会鼓包啊，鼓包，那你这个电池就废掉了啊。所以大家在购买充电器的时候，一定要咨询一下咱们网店客服啊，你这个充电器有没有一个过充保护的功能啊？然后再和大家说一点，就是我们充电器的咱们这个灯啊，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功能啊，就是叫阶段性充电指示灯啊。你看我这个充电器现在是充80%到100%啊，我可以随时随地的知道咱们这个电池啊充电的一个进度啊。有些朋友说我可以在仪表盘看啊，这个仪表盘上面不也有吗？朋友们，你就有点天真了，咱们仪表盘通常都是不准的啊。就比如你有时候起步的时候，你发现突然就掉电了，掉1格或掉个10%，对不对？你这个仪表盘有一定的几率是不准的，但是咱们充电器上面啊，一般都是准的啊。所以我非常不理解咱们原厂充电器为什么不去设计这么一个功能啊？我觉得这个功能非常好啊。如果有需要这个功能的朋友，可以在我们的淘宝店进行一个购买啊。咱们淘宝店呢就是同款充电器啊，就是潘子现在演示的同款充电器。接下来再和大家说一个常识啊，就是咱们的充电口。你看我这个是老国标的，哎，我现在还拔不出来啊。咱们这个是老国标的一个充电器啊，所以它这个是一个老国标的充电口。可以看到老国标的充电口都是统一的，都是这个样子的。那么如果你不是这个样子的充电口，基本都是新国标了。每家的新国标充电口都不一样，有的品牌甚至会有3个充电接口啊，非常令人匪夷所思的一点啊。那么遇到这种情况呢，如果你想买我们家的，或者是买其他家比较好的老国标通用的充电器，那么应该怎么做？你就需要购买一个转接头，转接在上面啊。同时你还要去跟客服联系啊，然后把你自己充电器的这个充电口的照片，或者是原来充电器充电口的照片发给店铺的客服啊。我已经碰到很多次这种情况了，就是你买了充电器，也拍了新国标转接口，但是没有去联系客服。每次我都是要打个电话去问一问，非常的麻烦，朋友们。最后还有一点要和大家说啊，就是很多人会关心咱们充电器的现厂价，充电器它本身有多少米？像我们这一款充电器呢，它是1.8米啊，就是从充电器加上机身加上这个线啊，总共是1.8米的样子。有的充电器呢，它可以达到2米，有的充电器它可以达到2.5米啊，但一般都是1.8米左右。所以如果你有特殊的加长的一个需求的话，我建议啊，你可以去考虑一个更长的长度啊，当然价格也会更加的贵一些啊。那么希望今天视频呢能够对你有所帮助啊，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